我真想问问双汇，你是来赚钱的还是来亏钱的？这70颗大颗重的火腿肠，你看现在我这个链接，到手20根才多少钱？这一根合下来才几毛钱，价格是真的划算。双汇可是咱从小吃到大的老牌子了，而且它每一根都是商超同款 ，QQ 弹弹的，特别紧实。满口的鸡肉香，完全没有淀粉肠那种粉粉面面的口感。这咱们平时泡面嗦粉就来上2根老满足了。主要现在这个价格是真的划算，你们刷到还有库存的话，就去多存2单。